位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1月12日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今仔日早起，咱先来关心今年的第15号风台天兔，已经伫咧今仔日早起翻点过形成，目前是向西北西方向咧行。气象署无排除伫咧拜四会发布海上的风台警报。在关岛西边海面热带性低气压，今日透早2点正向做第25号风台天兔，继续向西北西方向行。按算拜四会到吕宋岛东边海面，了后路线大家有无共款的看法。气象署无排除伫10时发布海上风台警报。另外，关岛东边海面的第24号风台万鱼，未来向西刷天东对台湾天气无影响。第13号轻度风台接近，今仔日进入东沙岛海面，了后向广东海面行。第12号风台引擎会减少做热带性低气压。天气分析师指出，主要是因为今年太平洋高压无正常强势指数，目前北平冷空气路南不明显，后晓东是正活泼。太平洋高压顶着这个西风系统，其实也让出南边的很多热带扰动发展的空间，也就造成台风一颗一颗的在这个太平洋低纬度的地方形成。第25号天兔台风，那预期它可能是在这礼拜5到礼拜6的时候最接近台湾。分析师指出，天兔向西边行了后，可能北弯，到时阵北平系统太平洋高压加风台三个势力活动依然有变数，风台可能沿台湾东部海边上北，要模式有步向南海行。路线大家依然有无共款的意见，爱继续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翻点过2点，今年的第25号风台天兔已经形成啊。虽然未来路线是要真歹讲，不过加上东北季风，台湾这礼拜天气是较无稳定。咱做伙来看分图。气象署针对嘉南甲双北拢发布大雨的特报，嘉南北海岸甲台北的山区有可能会落大雨。然后东半部受到伫咧南海接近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雨会较粗。然后其他的所在甲离岛云会较高，而且嘛小可会落雨。继续最新的消息，咱来关心富邦金控昨昏暗时发布重要的消息，讲会以现金对价的方式100%来合并日盛投信，总金额是代表18亿300万至20亿4400万之间，按算会伫2025年完成合并。富邦投信董事会于今日11月11日通过吸收合并日盛投信案，富邦投信将以现金对价吸收合并日盛投信。11暗时8点，富邦金控调开动信传播子公司富邦投信会用总金额18.03亿到20.44亿的规模，摕到一成投信100%股权。富邦投信长期积极耕耘 ETF 基金，发展各类主题型 ETF， 规划新形态之主动型 ETF。日盛投信则在主动式股权及货币型基金上有亮眼的表现。两间投信公司合计并购资产规模会由7516亿提高到8354亿，在市场依然维持在第4名。货币型基金总规模会到1092亿，加做市场最大，提高竞争力。不过2021年亚出可能有中资介入，也不是立会关注的焦点。如果是中资的话，法令上应该如何处理？并购主要是查并购申请人有没有中资，那被并的这个如果有中资，那也是依照现在这个两岸这个条例相关的规定去处理。另外，富邦金、一线金两工会也在去年完成合并，希望解决劳资争议。两大金控合并下卡子公司正合的最后一步，那在股东临时会通过，但主管机关核准了后，就定出合并基准日，按算在2025年会完成。记者综合报道。在咱台湾服役超过47年的 F5战机，去年解除战备。空军证实，已经有5间美国的厂商来甲咱接洽，要卖咱退役 F5的战机。有专家讲 ，F5若是卖予美国，这消费的成本就会当省起来。另外，根据英国金融时报的报道，咱台湾按算要甲美国买包括新盾驱逐舰，也有 F35战机等等，拢总是5000万军售的计划，希望用这点来向川普展现对抗中国的决心。然后，咱国防部是回应讲，会照咱作战的需求来克制的武器甲装备。战机
通声音红叫 F5战机伫台湾服役超过47年，去年解除战备，不过退役了后 F5要怎处理呢？空军正式已经5间美商，有伫问计小贝贝，会依照美方安全的规范，完成第三方转移的申请，并且用公开的方式来标收。系统汰除最好的方式就是转化为其他的运用方式，由美商采购回去，让我们能够有更多的国防预算能够回来。专家认为，咱通的 F5状态维持良好，厂商买走除了会使继续做训练机，完好的零部件也能够再利用，甚至在当做射击训练。咱通会使免除消费的成本，肯定国防部观念进步，好对军品避免军火流出去，让彻底来消费失去价值。李伟也认为符合台美的利益。过去我们对一些退役的战机都有一些妥善的运用哦，那我想这一次也在符合这样的范畴之下，符合台美双方的利益。台美军事合作部分，川普头一个任期批准11摆对台军售，总计大约6770亿，其中包含 F-16架 M1 埃布兰主力战车。英国《金融时报》最新的报道，台湾要向美国提出包含新顿库德兰 F-35战机在内5000亿军售计划，来对抗中国威胁，也是向未来川普政府来展示抗中的决心。面对敌情威胁的持续扩增，国军会依据联合作战的需求，来持续的透过军购、商购或者是国内自制等等多重的管道，来筹获所需的武器装备。专家建议，未来国军会使考虑采用陆海空联合军事购买模式，让单笔军售金额扩大，让美方较想要买新盾级普调舰 F-35，尤其新盾级普调舰会使配合这个标三飞弹，加爱国者飞弹的部署，应建立海陆联合乱炸弹道飞弹的防护网，强化国军防空的战力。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刷来咱来看今仔日早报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台北地检署侦办经发生案，民众党主席郭文德去访成阿警检，查伊检方声称延长期压郭文德核准，控告的期间伫咧查访期间，郭文德的律师团查访确认无要控告，也就是讲郭文德会放期压到明年的1月初5。来看《自由时报》，卫福部小组按算为明年1月份开始，半年的时间，伫咧连锁的手续地点，也有便利超商等等。来示范强制公开使用的牛奶原料的产地，也有种类的标示。农业部嘛配合来办理，而且若是使用国产牛奶的业者，上济会当补助10万块。过来看《联合报》，受到少子化影响，最近有几啊间国立的高中职向教育部提出114学年减少招生的申请。教育部证实，这个学年有18间学校提出调降班级人数。嘛，伫咧8月份发公文，予国立高中每一班的人数会减1个人。因若新调甲标率，因为人口有成长，所以一个班的人数是无调整。继续来看学校的营养午餐是阁出问题啊！伫咧基隆的中山高中，顶礼拜5伫咧食猪肉的时阵，所发现讲内底有2公分长的针，加在这学生是无甲吞落去。因那基隆市府是随启动下关市的联合稽查，这肉品的来源是嘉义乡食品的冰冻厂。因那台北市府嘛大声宣布讲，自这起学校的营养午餐暂时袂用这间公司生产的猪肉。就是这支差不多2公分长的针头，竟然含伫泡菜看肉内底。这个涉案事件发生伫顶礼拜5，基隆市中山高中团县中道长的主菜泡菜看肉，有学生抱着等等的物件，发现唔对，赶紧吐出来。基隆市府初步调查发现，敢若是第一注射疫苗所用这个注射针头。我们国中部2年级一位学生，他在吃午餐的梅干扣肉里面，发现到嘴巴里面有个异物，那他咬到以后呢，就及时把它吐出来。疑似是猪只的疫苗的一个证据，学生发现以后就立即通报学校，学校也依约移除厂商。基隆市教育处讲，接到通报了后，8日透早4点就会同台北市府人员到团线厂商、事后美食公司来进行稽查，结果发现配线区塞车无清气，有会传染疾病的物件出现，这多项卫生的缺失，要求业者爱限期改善。现场查有配膳区推车不洁，并没出没及前处理区墙面部分卫生缺失事项，已开立限期改善通知单，令业者限期改善。
另外，依照团前公司进会单查出，鸦片是由嘉义乡食品便当厂来供应，也已经通知便当馆卫生局去稽查。也台北市教育处是发出声明强调，辖区内底有17间的学校甲这个团前业者合作，为了维护校园的食品的安全，即日起暂停使用嘉义乡食品生产的 CASD 肉角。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小连续受到几夜风台影响。婚礼的万当场的收成是平英过减2成以上，而且这价销嘛有加悬。西丽农会采集的时阵，以100斤收1260块，是有史以来上悬的价销。挂稻机伫田里来回的挂稻仔，最近婚礼的日期就进入采收期。不过受到前一阵啊连续几来风台透大风的影响，地势拍切减收等等的问题，有农民表示收成至少减2-3成。风台拍过了，拢差不多今年的产量1200斤尔。啊，以往呢？以往2期啊，这单个1500啊。损失足多啊。你看是足水的无？问题就无产量。农民表示，这稻仔外观看起来真水，品质真好，不过详细甲看，其实拢是拍切。平均每分地至少减收200-300斤。因那西丽农会表示，今年日期淡切的价销嘛，因为安尼创下历史新高。以早呢，甚至有1000出而已，今年的价销是创了历史新高啦。因为咱台湾的淡切价销也嘛才悬是淡切100台斤有1260块。西丽农会表示，英国日期淡切的开盘价销大约100斤1100块。虽然去年日期稻同款受到小克风台影响，淡切上悬价销来到100斤1230块。不过今年10月是个连续撞到几来风台，各地稻仔倒去的情形愈严重，才会致使今年日期淡切的价销搁再创下历史新高。敢会影响到民生美价，也搁爱观察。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国道客运的成本增加，交通部同意予业者起价。国讲客运起价了后，即马通联客运嘛讲11月18开始，31条国道客运的路线嘛要起价，平均是起6%左右。也若民众若是伫咧起价进前买的车票，是唔免阁补票。交通联客运买票，民众准备坐车上报11月中过后，这国道客运都要加出价钱，因为通联宣布11月18了后，台北到嘉义国道客运票价起5到15块，台中到桃园或者是台中到高雄等地票价起30到35块，总共31条路线起价，起的幅度差不多伫6%左右。这一次是第一波，大概就是针对一些中短程的路线那大概做了一个平均缴幅大概在6%啦。那目前比较长途的路线，台北、台南、台北、高雄这种暂时还没缴。通联表示，5月就准起价，支持半年才起，是希望降价对旅客冲击。这摆起价主要是中底道、长途路线不变。国光客运也在10月初起19条路线，通联是伫11月18调整，中日客运、首都客运也小可调整部分区间的价销。越来越多的客运开始在撤出市场，然后司机也难请，所以我觉得其实也是反映成本的。之前这样子是觉得还好。但是如果是在网上提的话，可能就要考虑一下，要不要这么长回来。靠客运的学生讲，要减少坐车来影响起价，要民众认为，这人已经愈来愈少，司机阁歹找，营运困难情形之下，也是爱互业者反映成本。交通部公路局统计数据显示，国道去年载客量只有5209万，8966人次，比新冠肺炎疫情进前衰退3成以上，收入也减少42%。也互国光客运本来伫台北转运站2楼站点调整到租金合适楼站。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要来关心，古巴最近毋但是受到风台的吞踏，大规模失电，而且前几天还阁发生2届大地震，其中一届规模有到6.8，有大楼倒去，嘛有人家厝受损等。目前是也毋知影当地伤亡的情形，也毋过咱高雄的国际特殊队是已经咧待命，随时拢会当出发去斗救人。
古巴地震发生了后，啤酒厝崩塌，真侪人行到多到街路。古巴拜一连续2个强烈地震震源伫个东南部，格兰马省巴普罗梅马索南边差不多数十公里的海中，深度只有14公里。第一摆测到规模5.9，第二摆规模达到6.8。古巴第二大城圣地亚哥甲周边地区，因为摇甲真厉害，建筑物外壁被开个崩塌，厝顶也落落去，土石蹲伫街路，受惊民众只好躲到户外避难。El movimiento desde el piso. Entonces corrí para el baño, el segundo. Fui para el baño y ahí porque vivo en el edificio, ¿no? Muy fuerte, no muy acostumbrado a eso porque no. Yo el sismo anterior no fue tan fuerte como este. Esto dos que sentimos hoy. 虽然这摆地震无引起海上的危险，目前也无伤亡传出，不过除了厝损坏，也有发生土石流甲电力破坏。面对古巴当地灾情，高雄市的特种搜救队准备伸出援手。消防局表示，已经准备好动员60人，若需要会随时准备出发去救援。古巴最近灾难真多，连5月大风台奥斯卡造成电厂各种停机，全国大停电，引起真侪居民来抗议。顶礼拜还有3级大风台拉菲尔，伫个古巴西部国家数百栋的厝拢损坏，数十万人被迫撤离，停电恶梦阁呈现。伫这时阵，各地震天灾虽然首都哈瓦那无受地震影响，但搁在后伫困难当中，古巴居民可能会阁爆发更较侪抗争。公司新闻将会面报道。在美国加州的东北部，最近发生火烧山的灾情，而且一个烧是烧甲真正力。加州从初六开始，2万英亩的林地是已经规个拢烧了了。也那伫咧纽约西州，从10月份以来是已经发生超过500件森林大火，有要1200万人伫咧这野火警戒范围内，而且有一个18岁消防员伫咧拍火的时阵不幸罹难。森林当中野火一直燃烧，美国东北部的火场还未得到控制。为新泽西州西米福尔德开始的火灾已经拖到纽约州电郡，烧超过2500英亩的土地。Currently, the fire is 2,500 acres. We have 0% containment. We haven't had a fall fire season like this in New York since 2002. So something to this magnitude as far as the dry drought conditions that we're currently experiencing. 纽约警方指出，一个18岁消防人员伫拍火时阵，互倒落去的树仔撞到，不幸罹难。今年秋天，美国东北部几个州无正常大数，纽泽西州已经1个月无落雨创下纪录。为10月初以来，已经发生超过500件野火，野火空气品质有够歹，建筑陷入火海，大火一直拖。加州为初六开始爆发新一波野火，南加州有几啊千居民紧急撤离，超过100栋建筑烧了了。The mountain fire is currently at 20,630 acres and 14% containment. There are over 2,000 personnel currently engaged in fighting this fire. So far, we've been able to repopulate 3,500 homes. However, there are still 2,000 homes that are not repopulated. Also, Highway 118 still remains closed. 好佳在天气改善，风势大大减少，湿度升悬，消防人员伫拍火野火已经有进展。公司新闻陈慧珍报道。今仔日国际上还阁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川普伫选总统的期间，捌保证讲要互美国成做地球的加密之都，而且累积全国性的比特币。即马川普选调11月11日的时阵，比特币头一届是起价超过86000块美金的大关。根据路透社的报道，目前这计数是已经比今年上价点起1倍外。过来看，以色列11月11日的时阵表示，透过美国特使哈克斯丁甲黎巴嫩真主党交换停火协议的草案，目前是已经有进展。不过，以色列阁强调讲，罗西亚会当阻挡真主党透过叙利亚来重新武装。不过，真主党讲并无收到任何停战协议的提案。过来看，中国广东的珠海，昨暗时发生一件严重的车祸。有一台汽车冲入去珠海市的体育中心，甲跑道顶悬的民众弄落了后，转赛车座椅走，真侪民众拢受伤倒伫个涂骹。警方是赶紧赶去现场，甲受伤的人送去病院。目前，这个62岁刚弄掉的查甫人是已经被警方抓起来，
因那珠海市的体育中心目前是暂停开放。镜头等下咱国内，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北分署之前有一个人员，可能是因为去互顶司霸凌，就安尼想袂开行底路。民进党新北市议员李宇翔讲，有收到8外张的检举批，拢是咧指控这个姓谢的分署长，而且内容讲安怎甲员工霸凌。伊认为讲，若是无适合的官员，就爱甲换掉，呼吁劳动部长就爱互员工一个交代。保护劳工的劳动部所传出，下骹劳动力发展署北基区花金马分署，一员工疑似遭到职场霸凌，车上暗时不幸轻生。事后网友发文指出，这同事常常先拍下班卡，搁继续工作，超长工时也无做回过路记录。新北市员接到大量电情，拢是控诉北分署姓谢分署长的霸凌的代志。上百封的检举信都是关于这个分署长的。这一次轻生的这一个同仁哦，其实他正在负责一个 AI 相关的计划。那分署长不断的要求他要去修改这个计划，甚至于不断的退回他的计划，但是并没有特别告诉他说这个计划他要的到底是什么。同一网友阁透露，死者遗体被发现时阵，中国坚持不准救护人员看背部，讲法律引起惊吓。议员则后迄一天录音档，指姓谢分署长接替同事开会，下达禁下令。邀请同龄人转达，谢谢父母，谢谢北分署，给他很多的爱。我听到署长告诉我说，有2个立委知道的事情是北分署承揽的人力对外去说的，我非常非常的愤怒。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记者敲电话给姓谢分署长，无得到回应。劳动部透过声明表示，遗憾已经邀请外聘专家、员工代表，由科团性处长组织组成调查小组，安装7到10天，在1月底完成调查报告，并对外公开调查结果。作为保护劳工权益的劳动部，他所属的单位还发生如此离谱的憾事，何佩珊部长绝对不能粉饰太平。目前这分署长休假静态调查，劳动部强调第一事实无调查清楚进程，希望外界唔通误会有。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坐运环状线的北环段是当咧赶工课，不过昨昏早起确实发生工安的事故，有2个台电的人员伫咧新北市泸州的工地，因为电线压死去，转去烧着伤。新北市劳检处目前嘛已经要求先停工。不过，一片路的坐运工程，都是今年到达，都已经发生3件工安的意外。台北坐运工程局讲，因为这路线较复杂，有较困难，针对事故的原因，会继续来检讨甲改进。时间到一半，雄雄庆祝火光，煞来爆炸声真大声，高烟一直冲出来，工人赶紧走，不过有人伫涂骹拎拎过，规身躯疼到要死。救护车开真紧，赶到工地救人，2个查甫人烧烫伤，加在人阁清醒，赶紧送病院。伤者都是台电的员工。有2个抢修的同仁在进行高压电缆事故的查修的工作，那应该是不慎发生了电弧灼伤啊，人先送医院就医嘛。那事故原因我们要去厘清。这个代志发生的所在伫新北市泸州，出代志工地正伫起捷运环状线北环段，2个台电人员在早起9点外，正伫查修各种的电缆，电线发生烧拍电，结互烧着伤。劳检处接报了后，也派人到现场来调查，已经要求暂停施工。未来在改善计划未经核备前，不得再使劳工从事相关作业。事后如确认雇主设有过失，依职业安全卫生法可处3至30万元罚款。确实事故发生原因，是开涉人为疏失，拢要等待进一步调查。严格北环的捷运工程工安意外是真实发生，甚至拢是伫一片路这段。今年2月甲公线误破，真侪瓦斯外泄。顶礼拜也甲台电电缆线误断，即摆维修过程雄雄电线烧拍电，而且到即阵10个月已经出现3层了。其线路的确是下方的管线比较复杂，但是这些事情都不能成为挖损到电缆或是其他的管线的理由。地下管线呢，我们会请厂商调查清楚。这片路是新北通往台北主要干道之一，台北市捷运工程局讲，毋若地下管线复杂，现场保留道路通行也限缩机具的使用空间，拢增加这时间困难度的督促工班时间爱多多注意，处理复杂的管线，用人力来代替这个重机械，防范人为因素引发工安的意外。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中研院院长，也就是咱国家气候变迁委员会副召集人廖俊智。
张辉伫立法院去互问到核能发电的问题，伊讲台湾未放弃任何减碳的机会，嘛未排除核电，而且地热甲气碳现轻的技术嘛拢爱继续发展。应邀到立法院报告中研院业务的中研院长廖俊智，因为兼国家气候变迁委员会副召集人，面来重点放伫能源议题。为着那川普就任了后提出巴黎气候协定，廖俊智认为确实会对全球2050年净零碳排目标造成冲击，各国拢爱提早应用。台湾未当放弃任何减碳的机会，表示各种能源拢无应该排除。近年我们没有放弃任何干净能源的本钱。您当时有说要利用新科技提升核能安全性，或补强位于地震带的核电厂。我想这一些言论是否代表您对于国家能源的发展是不排除核电的？从技术上来讲，这些是可行的，是可行的，所以您不排除？是的。众议院长说不应该排除核电，台湾没有本钱放弃。针对中研院院长廖俊智表态，国家能源发展无排除核电。经济部长季志辉下昼出席工业节庆祝大会时，私下甲工总就能源议题交换意见。工总理事长潘准英表示，业界反映台湾伫国际爱有竞争力，电价袂当过起，也爱有稳定供应。季志辉答应新核能一定会落实。新能源的问题，我是跟郭部长交流，他认为台湾必须要用新核能来取代，才能解套很多问题，才能把电费降低。刚刚郭部长我有跟他私底下交流，他认为这些问题可以解决的，他有信心。我对这个郭部长的思维我也认可。潘准英表示，季志辉保证未来新能源发展起来会当予台湾唔免烦恼欠电欠水。工总代表也当面向部长反映，电氢气成本过低，才会当予台湾产业符合国际竞争的上基本要求。记者综合报道。即马诈骗的手路是百款。商务航空伫10月底挂牌上市了后，想袂到嘛，随就成做诈骗集团骗人的手段。伫台北市南港有一个负责人，伊伫人面册看到商务航空抽股的广告了后，伊就加入群组。这段期间，伊拢总是讲50万入去了后，才发现讲是去互骗去。伊甲警察报案了后，甲警方合作，趁要搁交钱的时阵，直接甲这个车手抓起来。发言人替雨伞提钱，惊话乌石桥车边准备提钱给对方，民警马上向前抓人。麦当啊，都来了！好了，放嘞，好了，麦当啊，放嘞了！警方喷发江水，甩去驾驶被拖入车，支援警力也冲出来斗相共。不要动，先不要动。互人诈骗的发言人是咧网络看到星宇航空抽股资讯，甩去汇钱面交50万，才发现受骗。59岁姓区的车手。毕业了后，讲家己最近失业，经济困难，透过朋友介绍，才找到这份车手的头路。该名车手见行迹败露，欲驾车逃逸，仍遭警方强力逮捕，全案讯后移送地检署侦办。诈骗的手法800款 ，NCC 也捌予诈骗集团冒名骗人。NCC 最近接到民众反映，诈骗集团打电话给民众，讲申办门户，互人检举停会，进一步骗取个资证件。NCC 强调，绝对袂主动用电话问民众的个资，呼吁千万唔通受骗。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是诈骗的消息，伫桃园有一个姓林袂歹的生理人涉嫌拐人来投资，共骗30亿，想袂到钱一个摕到手，就款的做伊走。全台湾目前有300多个受害者。这些受害者是想尽办法，伫咧1礼拜内找到这个嫌犯，而且把这个嫌犯交予警方。不过法官裁定20万交保，这个嫌犯又搁走路，或者受害者是真不满。目前地检署提出控告，高等法院撤销发回，地检署昨昏嘛发布通知。桃园龟山这间冷冻工厂大门锁起来无营业，风声已经退租，马上讲骗钱搁走路。一个拉一个，一个介绍一个啊！大家都有看到工厂加工厂规模很大。后来5月份到9月，很多人都没拿到。他们是真的很怪，他真的花很多钱去改装里面，这样年前才开始说要在这里做，然后之后4月开幕吧，好像9月还10月，他们就都东西又搬走了。
传出是县立马上用假的营业项目招人投资，骗钱30亿，全台受害者超过300人，敢若桃园分局都超过30人报案，有受害者被骗当保释，户头被列为诈骗警示户头。县立的被告被桃园地院裁定10万交保了后，佫逃走，引起被害者不满。男子开设公司后，以高报酬吸引许多民众投资，投资之后避不见面。本分局接获报案，立即展开追查，全案移请桃园地检侦办。针对受害者这期怀疑凊彩帮人，桃园地院表示，法官判断关键资料无够认定，检察官申请羁押所指犯罪事实，无凊彩该放出去。专案经地检署控告高院撤销发回，被告经地院孤团报告，地检11发布通知。记者综合报道。伫台中有一个姓徐的查甫人，伊甲因兜的灶骹改做是做毒品的工厂。伊透过网络来学安怎做毒品，而且伊阁买一寡感冒药来提炼，准备要做安非他命。落尾手去互刑事局掌到，目前这个嫌犯是已经移送法办。刑事局大批的员警进入台中大雅一位民体，来到灶骹发现大批的制毒工具。警方7月接到证据，32岁痴姓男子伫咧家己厝内的灶骹设置制毒工厂，当场查到2256公克的第4级毒品甲麻黄碱。徐姓祖贤透过网络自学制毒技术后，竟利用自家的厨房设置制毒工厂，并大量收购感冒药后，从中提炼萃取毒品甲麻黄碱，进而制造第2级毒品安非他命。警方调查发现，痴嫌透过网络家己学制毒技术，大量收购2000粒感冒药啊，加入化学原料了，提炼甲麻黄碱，收落来准备制作第2级毒品安非他命进前，就去警方抓到。现场还查到大批的制毒器具，目前警方依然伫咧追查感冒药啊收购的管道。另外，初步了解制作毒品是嫌犯自用，并无流出去。全案调查后，将徐姓祖贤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制造第2级毒品，他可能会面临的10年以上或无期徒刑的一个刑责。警方表示，专案以涉犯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制作运输贩卖第2级毒品，会面临无期徒刑或者是10年以上有期徒刑，会使并科新台币1500万以下的罚金。记者台中报道。在地上大条，咱来看进前标出公电弊案的中华德堂甲婚林2轮的公诉甲乡大会。目前，中华地检署经过2个外月侦查，发现这2个乡镇的乡长等人，因高级中人用涉入机密、贴标案，还有延长租期的方式，不法独立手上的金额有达4亿4000万，而且佫摕乌西钱2300多万。长会已经把这涉案的14个人提起公诉。中华地检署扫除6年犯罪8月8所在中华德堂乡婚林2轮乡的公诉甲乡大会，也召会2所在45人，引起全国关注。警方在伊将计起诉14人，其中包括德堂乡长蔡小金甲代表会主席林小璐，参2轮乡长张东营甲代表会主席杨世炳4个人，求处8至12年不定有期徒刑。彰化竹塘云林2轮乡乡长及乡代会主席等人，勾结掮客及业者，共同以泄密、分拆标案以及延长租期等方式，不法图利厂商共计4亿4700多万元，并违背职务收取不法贿赂各1447万及920万元，分别经检察官求处8年至12年不等有期徒刑。6年弊案调团，进前中华关机关将目紧伫担任应征乡长期间，甲涉林前乡公所组别，涉嫌勾结扣客业者、护航供电厂商检调发动搜查，2人姓阿禁见。检方调查德堂2轮案发现，2地乡长甲乡大会主席等人勾结6年牵狗仔，以涉入分贴标案、延长租期等方式，不法独立厂商4.4亿。其中德堂乡代表会主席林小璐，甲以细沙做牵狗仔的翁婿。收治1447万，2轮乡长张东营也收920万，拢予检方起诉。我今不本回答好不好？应该要积极来检讨整个绿电开发的程序，还有后续的这个监督机制，也要一并来重新检讨，让这个法规能够更加完善，才能够真的减少这些绿能犯罪的事情发生。
竹东乡理论乡公所甲乡大会拢无对外回应。官团认为，目前绿能开发程序无透明，真侪当地民众甚至拢唔知影，建议政府修法检讨监督机制，才会当避免类似的事件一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伫咧新竹科学园区内底一间公司合作基邦科技，传出涉嫌伪造空污的数据。新竹地检署环保局等等的单位做伙调查。发现这间公司从109年到112年3月份的这个期间，因伪造排放管道空污检测的这个数据，申报去予环保局，可能是要闪过无照规定操作的处分。也若检方查分是照违反空污法等等的罪嫌，甲涉案的3个人提起公诉。去查证员到厂库内检查相关设备数据，伫新竹科学园区内风车大厂基邦科技也出空污数据造假。新竹地检署甲保持总队环保局联手侦查了后，12依照违反空污法等，对基邦甲公司姓林、姓叶甲姓陈3个权安人员提起公诉。为确保数据表面符合标准，自民国109年到112年3月间，利用造假、篡改监测数据之方式，将不实数据申报至新竹市环保局，自身损害于新竹市环保局对于申报空污季报数值管理之正确性。3人将排放管道 P001、P004 经 VOC 检测系统自动记录超标部分，用数据簿记功能调整做合法范围。高标准巡检系统显示管道 P002、P003、P005 甲 P006的数据超出上限甲下限，所以用手调整到正常范围，将无实在数据申报予环保局。因为他们拿有那个固定污染源的操作许可证，空污防治设备的一个操作条件都要做记录。那我们去现场看，我们都会看那些记录有没有符合它的操作许可证，以确保它有依正操作。空污法24条，罚则的话是1万到2000万。环保局推测基本性行为相比，无依照操作许可证操作的法证，会依照空污法罚40万。那炮决落来也严格稽查基本。疾科管理局表示，会要求厂商老实申报，加强查核落实状况，来防止这不法的行为。记者综合报道。伫屏东的小琉球，最近这几年游客是真多，之前有游客冲入去渔港附近渔船的航道，影响到航行的安全。初十的时阵，还有一只船启动着畅水源，因为这发生的地点是开放的水域，并无航线的界界。道教练呼吁业者，大家都要互相商量，注意安全。也那大平湾管理处嘛表示，会加强宣导。畅水源浮在水面，大声喝休。屏东小琉球的美林东沙堡外海，初十中昼发生一桩5、6船弄到自由畅水源的事故，加在有水来发现，无造成人员伤亡。确定他们有看到我们，请他们离我们远一点。我们下面有潜水员，但他们就还是从右边切到我们的正前方，可能因为这样被流跟浪打到我们浮球碾过去，导致我们的连接绳断掉。根据了解，发生事故海域是当地正热的畅水景点，常常有畅水客5、6船也个迪拜亚出现。业者表示，东港船附近是在接爱空气干扰落去畅水的游客。海面上有自由潜水的时期的，有4颗球浮球它都是绑在底下是固定的。船长会闪人，会闪浮球，结果他那个浮球应该是没有绑，就我们船靠近的时候，它被吸过来，然后绳子被割断。相信大家都是热爱这片海洋，所以还是要以理解、包容、友善的心去互相面对。人和船的冲突直接发生，也因为当地是开放性水域，无航道或者是畅水的分界。管理处表示会加强宣导。潜水船舶以及潜水业者之间要互为警惕、互为注意彼此之间的安全距离，以为大家的安全。小琉球这几年因为游客人较多，进前就捌发生水上游客走入去渔港附近的航道耍水，就惊类似的事件搁再发生，会造成真正的伤亡。畅水教练也呼吁业者之间应该爱保持理性，找出共存的方式。记者综合报道。有野生动物保育团体发现讲，这笼动鸟甲狗伫咧野外咧生活，野性有较重，甚至有当时会共攻击。这款的情形，即嘛是愈来愈接咧发生。伊希望会当推动修法来管制笼动鸟甲狗的数量。一只游动鸟伫暗时挖进斑纹鸟的鸟仔树，喙伸入去，甲细只鸟仔夹走。
游动鸟甲鸟仔囝这种现象不时拢有。民众伫户外可能常在看会到流浪鸟狗，因的野性较重，有当时会去攻击动物啊，甚至攻击人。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用比较理性的方式来去管理？对它现在确实是造成危害。野保团体也表示，游动鸟狗伫野外伤害野生动物的状况愈来愈常发生。根据野保团体的调查，2020年到2023年，华东地区的野生动物受游动鸟狗攻击，尾也送去因遐救伤的数量是逐年增加。野外保护动物协会是表示，要管理游动鸟狗，应该爱对源头做起，莫互一直生。这是政府、民团、民众大家爱共同克服的难题。我就是重点关节，我要偌济量，你莫给我增加出来。安尼这个关节才有效果。你问做后壁，你后壁继续咧甲你安乐死，但是头前继续咧生，无啥路用嘛。动物团体也强调，要安怎对源头来管制游动鸟狗的数量，不管是安晶片也是节育，这些措施拢爱先做好，也呼吁民众莫去外口饲游动鸟狗，才袂互游动鸟狗娃娃做一阵。我们还是呼吁啦，尽量不要去喂外面所有的动物，因为您的喂食不只是会让犬猫聚集，也会让野生动物聚集，那造成野生动物跟我们犬猫更多的一个冲击。针对游动鸟狗攻击野生动物，影响野生动物的生存，农业部表示，因伫野生动物行动热区的所在，会加强宣导民众莫饲游动鸟狗。另外，农业部也强调，甲狗鸟认定是外来入侵证编入课纲，需要先确认社会是毋是有重视。记者张家佳、谢桂玲采访报道。伫台北上接会当看到加油的所在，就是伫咧台北车头，也有龙山寺附近的艋舺公园。不过，台北市府按算明年要甲艋舺公园改建，这时间差不多爱2年的时间。有真侪附近的居民甲店头都真烦恼，这加油会无所在通大，因活动的范围会怎啊拓开，可能会愈歹管理。有民间团体呼吁市府会当伫咧附近设小型收容的空间。台北艋舺龙山寺，毋但是观光行大所在，嘛是在地真重要的信仰中心。一寡行善团体也是店家会到附近的艋舺公园布施食的物件互家友，所以也造成环境卫生甲社会观感无好的问题。为着要促进观光，台北市府拍算明年要改建公园，附近的店家居民是真烦恼。时间2年的期间，家友无所在过暝，活动范围的拓开如何管理？食物的问题，那其实因无用到遐尼啊济，大家拢会感觉讲遮分遐分。手摕甲足济，摕甲足济时伊食袂完，伊可能就黑白蛋，黑白蛋就足济鸟鼠啊。现在也有保安，对，就是在管理，所以其实还好，跟以前比起来，我觉得已经好很多了。对啊，就是可能就是再来就是卫生的问题吧。如果政府有就是相关的政策的话，可以把这些街友可能有其他的地方可以安置。长期关注街友议题，无敢食联名11点开记者会，根据因针对70多位街友做的调查显示，伫咧改建期间，多数的街友拍算要搬徙到公园外围的顶仔卡，也有万华区街路甲公共空间，也是去到台北车站。民团是建议市府就近设立较小型的收容空间。比较大型的机构，以往大家印象中可能会造成的社区冲击，或者是它会变成在地的一个嫌恶设施，所以我们主张的是小而分散的，然后在有稳定吃住的资源支持的情况下，其实他们就比较能够恢复体力，然后也有精神，可以再去打零工，甚至是去接受正式的就业的转换。台北市社会局是回应讲，因为规划多元的安置方案，身体较无好的，也是适龄的家友会优先安排因去带长期的照顾机构，嘛会继续加强和民间团体的合作，增加安置的资源和补助。原来针对无愿意接受安置的家友，改建期间会另外规划家友放行李的空间，嘛会比照美国防灾的机制提供临时的庇护。记者卢尚如、柯炳哲台北报道。台湾即马进入高龄化社会，家己管老人的人口比例是22.88%，是全台湾比例上悬的所在。目前家己管有66台长照的专车咧提供服务，不过这数量还是无够，而且有的专车是已经到10年的年限啊。都民间团体募款买新车，关乎家己管天主教安道基金会，希望这照顾社会人的服务莫受到影响。在地轮椅行动无方便的长辈，要出偌济车的时阵，拢需要照顾人员甲专门的车辆来协助。但是这种长照专车使用的年限上侪就是10档，
为着要协助家己县天主教安道基金会继续服务长辈，家己西亚会就专门来提供协助。考虑到咱所有人民乘车的一个安全性，所以这台车是来替换咱已经满10吨的车。咱讲的西亚会是扶轮社，伊若愿意来捐车，对咱家己县规个失能失智的长辈来讲，迄是会足好的服务。安道基金会表示，因为2012年开始承办家己县长照专车的接送，负责带失智失能的长辈看医生，也是参加活动。基金会有4台车，平均1年走山区甲海线接送就超过4000桩。不过因为路途的关系，有时阵也是有长辈无法度坐着车。今年为正月到9月来讲，有701通电话吼，是伊想要服务，不过阮无法度来提供，因为咱车路拢经停啊。除了我们的富康巴士以外，哈，那我们也会媒合一些的计程车行，那我们也会合作，那提供配合长照基金，提供我们老人家这些的相关的长照服务。家己县社会局表示，家己县所在看偏乡的老人要来到市区，拢需要长照专车。目前县内有22个单位，计共66台车提供服务。除了安道基金会，嘛有一寡单位的车辆要到使用的年限，会继续找找资源来换新车，大大啊提升接送的车次甲范围。记者李慧婷家己报道。那讲到台南嘉里结合长的北家将，到当时已经传承超过100年啊。2009年，去由台南市府登录做无形的文化资产。进前庙的拄着火灾受损长，经过11年的时间了后，新的庙是已经落成啊。各地头嘛都有真侪无同的家长团做伙来交流。最近因嘛甲大学合作，希望会当传承家长的文化。家长伫庙口跳两仪素上的电话，无讲俩准是专业人士，其实因是大学生。这回头届对外表演未论场，佮真有班。这是台南嘉里结合堂参生态历史系斗阵开设的课程，教少年人唔但看文化内涵，兼实际教因画面好，学习骹步手路。比方讲，因为这是表演性质，加上这阵性别平权，意思伫团体当中嘛通看到女性来参加。查某囡仔的身份，有一寡时站就是伫庙会啊，就有一寡阻碍。受这个课了后，我就讲发现一寡东方人的身体。伊细汉就是看伫边仔看尔，即马伫内底安尼演学过因的文化，移过安尼，真正无简单安尼。阮这团大部分拢是跳定法，有诶可能是两个做伙跳，阮诶通常拢是后壁迄个竖台型甲竖柜做伙跳。结合堂家长团到达传承200档，2009年登录做台南市无形文化资产。不过庙伫2013年煞不幸火灾，庙方变势重建，新庙车到总算圆满落成。然后结一排众团来，就连外关市的高头城、三海镇10家将，可能讲伫会馆8家将顶拢来庆赞，嘛互乡亲一开通欣赏台湾的美好参步法，真那像一场嘉年华。规定开始啊，完全无钱，靠全国安尼落。募款，阮家己坚持，阮该坚持的文化，不只希望讲恢复以前的光景，甚至互较侪人会当来接受家长的文化。重建除了代表他们家长团的一个据点的一个重新的一个建立之外，他们这个庙的一个所谓新建的过程中，也把这个传统工艺的这个心血放了进去。嘉里结合堂讲，因这团有10几种无同的电法，会依照无同的任务落去跳，后续会参市府等单位合作，毋忘减少大家对家长的误解，嘛培养新世代的人才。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真侪人可能拢捌算过魔术装仔角，这细细一粒就会当有千变万化。顶礼拜六，发明人加算魔术装仔角的歌手做伙庆祝魔术装仔发明到呾，是已经50周年啊。Here we go. And Erna, straight this way again, then back towards me, and then back towards me if that's. 有名异地佚佗面魔术装仔伫车口庆祝发明50周年，发明人卢比克·阿尔诺甲真侪歌手爱耍的人伫伦敦见面，同齐届魔术装仔体会这款经典佚佗面的魅力。上顶看的魔术装仔是3×3×3，也就是3加6个面的立方体。由26个装仔加一粒中央芯组成，安尼就有4300经种组合方式。另外，也有2届、4届甚至10届以上的装仔，每一种拢有着属的解法，会当讲是变化无限。And they discovered after more than 30 years of search, this number is 20. So by 20 moves, you can reach the standing
situation or starting point as well. 魔术针发明者卢比克是匈牙利人，伊伫1974年发明这种一滴切托米的时，是匈牙利布达佩斯应用艺术大学建筑系的教授。一开始只是摕来当作数学课教区，想要教学生愈算愈入迷，伊才决定申请专利。爱上人也成立世界魔术针协会，定期举办比赛，定定规则佮记录成绩。根据因的网站，目前世界纪录是伫3.13秒内将拍乱的3届魔术针转回观众理解针甚至有人无到1秒就解出来，挑战智力甲手眼协调的极限。The cube is in the same power, has got the same power, and the cube able to reach people on the same level as it did 50 years ago. So that's and what else I can say? I hope this will continue the next 50 years minimum. 即马魔术针已经伫全球卖出5亿粒，是全球上具影响力的异地切托米之一。公司新闻单派准编译。今仔日天气啥款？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看卖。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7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0度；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1度；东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9度。外岛地区21度至27度。也有未来这3日的气象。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丹尼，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